小孩光着脚丫跑进阳光里，他像陈志峰，明白你的想法，于是大步让你感到惊讶。 You're a star。 人生就像一幅画，周深演唱的《小妹漫》在 QQ 音乐单平台收藏量破200万，历时不到一个月。这首为热映电影《热辣滚烫》演唱的陪伴曲，自2月6日上线以来，已经大爆出圈。该歌曲在2月22日破100万收藏，在3月5日破200万收藏。这首歌曲在其他音乐平台也持续霸榜。周深已经好几天没营业了，不知道在准备什么大招。最近一段时间，诸如新华社、人民日报等大佬官微天天用小美满做 BGM， 而小美满也以高分实现了在油腻榜的3连冠。腾讯音乐榜乐评人对其的评价极高，说周深的演绎让人对音乐过耳难忘，词尾潜藏温暖，笑意轻轻点亮听觉，温柔轻盈的语句有效抚慰受伤的心灵。而上一期的评价更是说，周深完全诠释了陪伴一词的真谛，带领听众用温柔眼光重新观察眼前日复一日的平凡生活。网上有很多的翻唱，很多网友说这么多的翻唱都很难听，完全没有周深歌声中的美好和小确幸。其实啊，周深的演唱自带一种轻盈灵动和生活的暖意，歌声一出，仿佛就置身于日常平凡又美好的场景中，让人瞬间感觉到小幸福。这种灵动的情绪以及让人身临其境甚至流连忘返的感受，是翻唱者难以实现的。还有他对细节的精湛处理，这种唱功的体现让他成为了这类需要柔声处理的歌曲的最佳演绎者。也许这就是小美满备受听众和各位大佬喜欢的原因吧，你觉得呢？到底有多 A？雪花飘，来来听歌听歌。北风萧萧，好，哎呀，好温柔美好的深深，温柔都沉醉了啊，沉醉，哎，谢谢谢谢谢谢，啊，有点太，现在说谢谢，特别有一种费玉清老师的感觉，谢谢谢谢，啊，谢谢在场的各位观众，把周深最 A 打在周深脑门上。另外，周深在 QQ 歌手排行榜地位越来越稳定，这几天又回到总榜第二的位置，仅次于周杰伦。进入2024年，周深在总榜排名基本都在 TOP 5上位区，近月以来更是跻身前三，甚至两次冲上第二的位置。于此，他在内地榜单的位置也时常登顶。2024年以来，周深连续大爆《浮光》《小美满》两首歌曲。同时他演唱的《若梦》《光亮》《身边》《有我》《大鱼》《灯火里的中国》等歌曲音源也经常被使用。从歌曲到综艺晚会，周深的热度一直非常高，加上前面积累了大量优秀的作品做支撑，只是这个榜单没有一个具体的量化数据，不太好分析前后差距。而接下来大家就静等周深三巡吧，相信不远了。小孩光着脚丫跑进阳光里，他像陈志峰迎着一场春雨，云的平星的影，一眨一眨收进他的眼睛里。老人下的长秋的雨，一年一年融在他的
什么让世界7月8号下午卡丁车6:49打板，7月13号13:35侧方位停车打板，7月14号19:40足球赛结束打板，8月12日17:40互补项目 PK 打板为满。好，8月14号凌晨1:24业余组执行打板为满。8月14号18:49才哥组科目三训练打板为满。8月29号4:23手动挡组科目三训练打板为满。8月30号在他怀里，有只小猫咪，夏的茶，秋的雨，一脸一眼融在他的酒碗里。9月12号每当我对生活冒出笑。